关你屁事啊！闭嘴啦！小蔡，6年前的今天是遇见你的那一天，我从来没有想过会那么爱你。小朋友，告白不用耍这么多花招，用真心就好。那我的真心正式通知你。 请你嫁给我好吗？我不要！如果萧凯不嫁给我，我该怎么办？出事了！该不会真的有鬼吧？不要出现！不要出现！不要再乱想了，我们快速彩排一次，马上就要求了，给我嗨起来啊！嗨起来啊！